又是一个这么大的箱子，是什么呢？是零度大容量保温箱，它刻的这个叫零度二十四小时户外抗菌保温箱，二十四公升。好，非常简单的包装哦，是一个单薄的塑料袋，因为这个是比较入门级的一个保温箱。 这样呢，就大概码了一百多。噔、嗯，就长这个样哦，是这个浅米色，非常温柔的色系哦。好，大家看一看三百六十度啊，非常简约的一个设计。好，底部呢是这样哦，嗯，这四个角呢没有这一个防滑、啊、的塑料垫。 这个把手呢，啊、哎，是塑料的，感觉也蛮结实的。看，你看，好，固定在这个向上的这个位置，那么就把它推过去呢，就可以把这个盖子打开喽。然看,看到吗？这个盖子底下是这样子的、哦，就说明了把它反过来的话，刚刚好。 托盘这样子的一个模式了，就可以放下各种瓶瓶罐罐。看到吗？有这一个凹槽。感觉呢，这个材质呢是非常比较单薄一些，而且这一些啊这一些关节的地方呢都没有这个塑料条的，所以感觉封闭性就会比较差一点，因为这是一个比较入门级的一个产品。 售价比较低，所以呢，它是说能够保温二十四个小时。好，里面就附带了这一个赠送的这个冰袋，可以自制,制冰袋哟、哦，也是二十个吧。好，里面呢就是这样，简简单单，什么都没有哦，就是一个二十四公升的这一个收纳的空间。所以呢，因为它是比较入门级。 温可能就没有不是非常的理想，但是对于可能两天一夜这样子的露营应该是没太大问题的。其实主要也是注意把这一些要保温的这一些东西可能预先要冷冻，所以就可以收藏的更久一点。看到吗？其实是它是没有任何的排水孔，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这样子的构造。好，前面呢就有这一个挪克的这个标志，嗯。 设计呢就是这么的简单了，这一个盖呢是有点这么粗糙的一个表面哦。这个就是罗克的这个零度二十四小时二十四公升的这个保温箱啦。好，今天的介绍就做到这里喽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才的。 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，拜拜。